本节目由口腔护理专研品牌参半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味道和颜值都在线的明媚果汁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鸿星尔克品牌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芒果 TV、咪咕视频联合播出。每周三中午12点，会员尊享全新定制节目《少年出游记》。每天按时的任务交房费，5块，5块，5块。交房费啊！大爷啊，交房费了。什么？我不买醉。我说交房费了。我一会儿退。那个，麻烦叫个医生过来。交房费了。退。我今天不累。交房费。大爷，这多少个呀？5。他交过了。齐了。大家真的越来越善良了，不再都不跟你计较了。好的，我们的团长非常称职啊，然后请来领取今天的任务卡。又有新的任务。哇，今天的任务好长啊！今天我们将要去到玉潭湾和墨海人海上鱼排。玉潭湾是目前年轻人非常喜欢去的民宿，风景十分优美，餐食美味可口。海上鱼排是一种海边独有的渔民生活方式，用橡胶鱼排做成方格状，在方格里系网水产养殖。但是请注意，我们今天是要分开行动的。分开行动是什么意思？至于怎么样分开，我们接下来再会跟大家详细的讲啊。我们先查看一下我们目前的备地吧。这3个还是我们都没用过，没有花过钱。唯一的支出就是房费，房费。有人欢喜有人愁。好的，我们今天排行榜的第1名依然是李浩和李浩南，领取今天的心愿券。牛啊！反正就是不花钱。金钱管理大师，谢谢。天天还有进账。那我们还有2张心愿券没有用。你们是闷声赚大钱啊！对昨晚劳动了的组进行一个备地的奖励。哇哦！陈若萱、张思帆、葛秋谷、胡春阳回来之后就去了劳动的地方，每个人获赠20备地。哇！这个分发给各位朋友。那我们自己拿吧，好吗？哇，我有钱了，我现在有23个备币了。我觉得这些也得给你，我的包放不下了，我的包太多了。这你的包太多了，没事，我们包还挺空的。那我们现在很富有啊。对啊。那这个第1名，咱就是说要下去了。不一定啊。这边都是从低到高报，先给他们20的这种赚小钱的。第2名的奖励啊，但是他们的劳动时间可能时长没有那么长，我们给宋木子、何文俊、李浩南10个备地。他们劳动了吗？没有，他们不是去享受的吗？他们是消费的吗？不是，他们也表演了节目了。但是他们卖艺了。那我们是卖艺又卖命。就10个呀，有待商榷，这个10有待商榷。然后昨天在打工的地方发生了一些债务的关系。早上呢，我收到了一张欠条。还有这种事儿？欠条，欠款人宋木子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欠陈若萱2杯特饮1果盘，共计90备币。90备币，90备币。什么果盘？等一下，这啥时候的事儿啊？什么特饮果盘？我红果都没见到这么1个礼拜了，快！这是你画押的对吗？
这还蛮像你的。这个不是我的字儿。庆款人，我和宋木子2个人加在一块儿，一共才100倍币。陈若萱找我要90倍币。这儿给我写个画押区。陈若萱，我们知道你作为团长，你这人脸往哪搁啊？我现在给你画。行，谁画的押找谁要啊？上面已经写的清清楚楚，白纸黑字，这肯定跑不了。不是，我准备好了1年。哎，这个不是得当事人确认一下吗？坐下，你先看，但是你不能撕掉，撕了就是双倍。什么叫2倍特饮啊？就昨天何文俊点嘴巴了。干到现在。不是，我从昨天晚上一滴水未进。你必须要画押，诚信，我们是善良的剧组。不是你这画押，这都是你的脸，是不是？这跟我一点不像啊！这个，这本来凭什么是这是？哎，真的，这个真的是为什么是我自己？来按手印，快点按手。好惨哦！什么节目？看不出来。成功了。咱们是什么节目？这本来是应该是何文俊点的，什么时候？我不记得这个事儿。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个名字变成你的了。你俩是一家的，怎么可能跟他是一家的呢？不存在这个问题啊！好了，大家就是处理完自己的恩怨纠葛了啊，然后没有，并没有，一会儿来啊，一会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进行一个新的环节，换成搭档，可以给大家一个重新选择伙伴的机会，请大家在纸上写下自己心仪的搭档名字，如果双向选择，则直接组队成功。搞事情了，看出来没？没事，反正等会儿换组。你俩1人45，反正你俩是一家的。这是在分组之前，分组之后之前2天内还清。现在是贝贝跟个人走，对，只有木子。冤种，你要找他，怎么就画完押就分家呢？他可能改成了你的名字，但你俩是一家的，我觉得不分家。没有跟他根本就不认识。不是，队长，你快写，反正我不会跟你一组。来吧，写好了交过来吧。可以呀，有机会呀！我这边要配对成功了，这一把不就回来了吗？一把要回90个，挺难的。我写完了。不记名投票？什么不记名投票？都记名的。自己投自己的，你看我干嘛？这个节目好难录啊，真的好难。好的，我挨个来宣布啊。首先第一个组，我收到的第一张是邓孝慈的选择是不变，那第2张是林月邓孝慈，所以2个人依旧不变。变了。好事成双。我实爱你，还有机会。应该有我。是我俩中间有个你。我是不腻的。最精彩的是剩下来的这2位，这2位很期待，好有悬念，悬念好大呀，真的。绕一圈还是得回到原点。我要慎重一点，把形式感拉满，来公布吧。那我肯定选的是宋木子啊。好，我们先看何文俊的，被划掉的是胡春阳，写的是陈若萱。
因为陈若瑄现在他那边有90倍币嘛，非常现实。我们本来真是以为何文俊欠的钱，对，不是他，不是本来以为是他，就是他欠的钱。昨天晚上我到现在滴水未沾，你看我唇都裂了。看宋木子的选择是什么？好难受，我好难受。邓孝慈，你不存在好吗？不存在这个问题好吗？就是感觉一种演员呀、能比你更冤是吗？第一天想小眼弟弟，对啊，我就很就是初心就是想和那个孝慈在一块儿啊，就是初心就是想和那个孝慈在一块儿啊。我能争取一下吗？可以啊。来吧，届时知道。不是，我今天早上去拍照片的时候呢，在路边摘了一束小花。是叶子吗？蔫了。刚才做了一下，但是就是说瑕不掩瑜啊，瑕不掩瑜。孝慈来，这是我跟就是早上摘的，这个叫沾沾花。还给他吧，小子。如果你还是觉得诚意不够的话，我这边还准备了一首卡祖笛的这样一个非常精彩的曲目，叫张信哲老师的《爱就一个字》。你可以先听一下再决定，没事，你先。随时可以打断。高潮来了，高潮来了。小慈，喊停吧。感觉呼吸不上来。可以吗，孝慈？你先呼吸一下。感动了。对我其实我已经 OK 了吧？这个表达这一块非常 OK 了，非常。但是你走出这一步，证明我俩就再也没有可能了。兄弟，你觉得我为啥要走出这一步呢？你觉得我觉得还想着咱俩之间有可能性？一张碎了的玻璃，你怎么粘它也碎的。最起码你要给我90块钱，这个才能换个玻璃。我们现在拆成6组，现在是6组，要不就是我和孝慈3人1组。那我加入陈若瑄和四班的这组。首先我拒绝，直接少了一组人，我天！接下来的3天呢，还是跟自己的原搭档一起出行。好的，我们今天呢有一个新的规则，今天你们5组少年将会被分成体验组和劳动组，根据目前贝贝榜排名的高低，大家可以依次进行选择。劳动组的名额有3个，而体验组只有2个。你想体验还是想劳动？劳动最光荣。可以想一下吗？因为他们还没有劳动过。舒服点比较好。体验吗？我们选择是体验组。这面就鱼排啊，这面就那个旅游。鱼排吧。是被执行人，我觉得让给你们吧，就去体验一下。好的，剩下的人去劳动。我们今天和明天会有一组新的飞行嘉宾会加入我们的旅程，然后接下来请少年们移步我们的草坪去迎接他们。集合！今天3位嘉宾身上呢，同样是带着不一样的 buff 的，所以你们大家也要努力争取他加入你们的队伍，好不好？有 bug 的没？我觉得应该有。我们先请第1位飞行嘉宾亮相。哎呀，这个能有什么好呢？这个谁爱要谁要吧。呀，不是我们灰灰吗 ？Hello。先表演个节目啊！大家好，我是曾耀辉，现在给你们表演个节目，根本一点都不押韵。嗨，
根儿，非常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曾耀辉，然后这次是我第一次来评弹，也是我第一次参与录制综艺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照顾，多多担待。哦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昨天呢，我们武艺哥武老板给我打了个电话，他的小卖部现在交到了我的手上。那亏本，那是个赔本生意，赔本生意，完全不在乎，没关系，都快被抢完了，这不是个大产业吗？我们接下来有请第2位飞行嘉宾。哇，好多帅哥呀！这个得要，这肯定是大 buff。哇，这是什么节目？跳水节目啊！这边左蓝哥。哇！哎，帅哥都在哪边呢？都在这边。对。哦，很好。下面我们有请第3位飞行嘉宾亮相。终于有一个女的，太难了。你好，弟弟们好。本来以为有个女的，弟弟们还蛮开心的。明显感觉到大佬来了，大家都不敢动了，有点。欢迎我们的飞行嘉宾。哇，太爽了！3位新来的嘉宾，你们好，我是我们少年出游记的团长。团长，对，我们现在是分为2组，然后一组呢，在我们刚才是分为体验组，体验一个漂亮的民宿。另外这边的队伍呢，就是冤种组，他们今天要去做劳动。要去捕鱼，嘉宾会有选组环节，就看3位的想法。不是很明显了吗？就已经。你就想劳动，对不对？啊？当然你去呀。做家务。其实我们是去吃鱼排的，对，肯定会有反转的，左蓝哥，你懂吗？就节目一开始就已经想着反转了，是不是？想得那么早。肯定会有反转，肯定会有鱼排，我们3位飞行嘉宾有1个名额可以加入体验组。那你们是 gentleman， 你们是男士、绅士。哦 ，OK， 那你觉得我做一个绅士重要，还是我跟你在一起重要？我当然非常的爱你 ，OK？ OK， 但是我要享受一下，我今天享受什么？享受别的帅享哥受。哎，你就别这样说出来了，我的心声。我们这边体验组都是有钱的，咱们都是有钱的。对，其实这边帅哥也蛮多，你也可以看看这边，你觉得 OK 不 OK？ 这边对有才华的也蛮多的。OK， 那就直接去那边吧，去享受一下吧。好，欢迎欢迎。这边不是劳动，这边是才华组。是的，对啊。哎呀。然后3位飞行嘉宾呢，可以来介绍一下自己身上的 buff。说的不会是我的这张30分钟摸鱼券吧？我的这张券可以摸鱼30分钟，使用该券后立刻摸鱼半小时，请珍惜摸鱼的机会哦。摸鱼是什么？哎，我好像没有这个券哎。啊？好的，我来宣布一下啊，左蓝哥非常厉害的一个技能是你们今天的所有的所得都是 double。那个麻烦再给我们2个 baby 包，装不下了。装不下了。我相信祖蓝哥会把很多很好的都带给我们，所以所有好的一切都 double。哦哟，好的一切。我也是，除了美之外呢 ，triple， 就是也有钱。有钱。对，我有30个 baby。你这句话吓着我了。30个 baby。刚刚才生了2胎。所以你们今天想干啥，想吃啥都无所谓。好的，姐姐，今天感觉会很开心。对，玩得开心。现在出发吧。好，走吧。我去体验。祝你们玩得开心啊！对。这样可不好。拜。哇，这个景。那像4个保镖带着你而且护花使者。欢迎你们到平潭的海边艺术民宿这边啊。哦。大家自由参观。
等会参观完以后到2楼露台那边吃个餐。好的，谢谢谢谢。哇哦，很有艺术气氛。哇，每个角落都可以拍照。对。浩浩，你今天可以帮大家拍照。可以。浩浩今天就是一个专职摄影。哦，是的，你看这个摄像头。还可以往下面走。哇哦！我4个一起吧，然后浩浩帮我们拍。行，好。这个角度我觉得很好。我觉得这个 ，OK。3、2、1，哇，好美。OK，谢谢。 Thank you， 要帮你来一张吗？我帮你来一张吧。不用了，来了，我们继续进行。哎，这里也好看，这还有秋千。这里也可以拍。对，这里太适合拍了。哎，来一张啊。好。第2。我给你照一张。你给我照一张。怎么样？你找个什么地方照一张？就游客照。你站那么高拍我，我可以的。你要是要什么景都可以。稍等啊。我们转哪个来着？这个。一个是转光圈，一个变焦啊。OK。3。可以，你看看。哇，可以吗？很专业呀。哇哦。哎啊。非常专业。还行。耶！荡高一点，思凡，我给你拍张照。好。等一下啊。 3、2、1。3、2、1。你拿你手机给我给你拍。对，要高一点，你推我一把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耶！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。我听到你的声音，我就知道你走了。哇，下面那个沙滩，好棒！我们可以4个人在这里，4个背影。 4个人，你要跟我拍照啊？我可以自拍一张吗？可以啊，可以。OK。浩浩，你在这里拍我们回头。OK。哎呦，这个可以啊。3、2、1，开始。OK。这个时候，讲讲祖蓝哥他们在苦呵呵的干活。我们在这里玩乐，已经开始干了吗？来，林老板，我没接到这个通知。林老板。好，老板，今天全部免费。林老板说。所以我们给大家争取到了这个打工的机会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打工的项目。对，这是打工项目啊，招人的这是。普工，18到45岁。那我去不了，我还没到18呀。无经验，那放心，都无经验办。什么叫起蛋菜是什么呀？起蛋菜你上去了就知道了。 6倍比一下，前面有个最高薪资。上船了。我可以游走，拜拜。出发。上楼。哪里吃饭吗？上楼呗。哎，不会是这里吃饭吧？好的，今天呢，我们带大家来到了一个风景非常优美的民宿，然后我们今天会在这里吃午饭，但是我们这顿饭呢是需要大家自付的。OK。然后我们今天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游戏，获胜的队伍呢就可以免费。OK。现在你们是分成了2队，对不对？你们是2组。我们换一下位置。亚楠姐呢？那我是裁判。
亚楠姐选择一组加入。我选择浩南吧。好，耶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会玩一个评弹话猜歌词的游戏。然后首先呢，有请我们的导游老师小波。Hello， 各位好。小波 ，Hello。我跟你们先简单介绍一下我们评弹话，就我们先说一下《少年出游记》吧。就是两奥离开 U。两奥离开 U。对，然后还有就是亚楠姐你真好看，就是绿象牙种。绿象牙种。然后还有一个最简单的一个美女，就美女的意思。帅哥。Three go。八百标兵奔北坡。巴拉。真的这么说？真的有哎。好的，那我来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接下来的这个游戏规则啊。评弹话猜歌词游戏规则：每人给自己一个8字昵称，在听完导游用评弹方言念出的流行歌歌词后，需要完整喊出自己的昵称，并进行抢答。答对一题积1分，率先赢得4分者获胜。首先，每个人需要给自己起一个8个字的昵称。我就叫八把标兵奔北坡吧。我也想好了，我叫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。英武神勇不羁的风。亚楠姐想好了吗？亚楠。很有创意的一个名字。我们首先有请小波老师来念出第一首歌的歌词。爱女我小阿玲讲奶奶，爱女没懂的模样。啊！哈！孤勇者啊！把歌词念出来。爱你，八把标兵奔北坡吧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变的模样，爱你。我最后的8个字。好的，这段回答正确啊。爱女我小阿玲讲奶奶，爱你没懂的模样。各位老师，下一题啊。你唱一排手与阿切，那一定是我的少女。你唱一排手与阿切，那一定是我的少女。哦，亚楠，爱你。回答正确。是。耶！最近这很热的一首歌。你唱一排手与阿切，那一定是我的少女。大家这个有点难啊。小心滚涛，我不找拍铁杆。看dun过滚涛，带来等到。可以吗？行，我再来一遍啊。小心滚涛，我不找拍铁杆。看dun过滚涛，带来等到。คน看马英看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卡不卡？看dun过滚涛。带来等到。英勇神武不羁的风。我知道了。我感觉很像，心里的话，我想。但你刚刚是这个表情吗？但是，我表情很丰富的。再来一次了。好的。小心滚涛。不找拍铁杆。看dun过滚涛，带来等到。可以给提示吗？可以给个范围吗？是你们认识的人认识的我老公。祖蓝哥。最新的那首。欣赏的。最新的那首。那是你老公呀，那姐。我帮不了你。3个字。对。大家都纷纷开始低头思故乡了。这没信号啊！没信号。看谁的手机信号快啊！现在就是。来，我换张卡啊。拜拜。这里只有发电，但没有信号。
少年郎。对，哎，讲你自己。好，这句歌词的是学一身武艺，我闯荡四方，看华夏风采远名扬。哦，这fin滚涛，我不做拍铁杆，看中国滚涛带来正道。好嘞，这看我左手右手就有慢动作。爸爸，别，我先对不对？爸爸，别，我先对不对？再来一遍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少年修炼手册。我先抢答的啊。那你没有答出答案。我要再听一遍嘛，人家再听一遍就没了呀，不行。那个正确答案吗？好的，接下来下一题。多买掉的图来骚动，太偏爱的图莫带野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红玫瑰。回答正确。哇，强啊！下一题请念题。我從小老女懂女嘅爹爹，做個不講你小學去800嘅摸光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啊，又講這麼強，身騎白馬。对。我從小老女懂女嘅爹爹。浪玉是什麼意思？請解釋一下。浪玉，我是一隻魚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荷塘月色。回答正确。牛，厲害。那我們就這邊請付餐費，每人5倍幣。那好的。開飯吧。耶，開飯嘍！乾杯！乾杯 ！Cheers！ 再吃啦！就这边吗？啊，是的。哎，为什么挺浪漫呢？感觉啊，你们好。老板好，老板好。你们是我们今天救的小姑嘛？对。慢点。好，那我先带你们逛一下啊，看一下我们场地。多多关照。出发。今天你们手上每人都有一份打工手册哈，你们都记得啊，有6个工种。海上鱼排共有6种不同的工作。 清理渔获，将置于海水深处10米的鱼笼拉出，分拣出在鱼笼中的各种海货，难度1颗星。清理鲍鱼排，打开鲍鱼舱，投喂饲料，难度3颗星。捕鱼网，利用编织工具将破损的渔网进行编织修补，难度3颗星。起蛋菜。 蛋菜又称青口贝，将吊在麻绳上饲养的青口贝进行打捞，每条绳子整体可达200斤重，费时费力，难度5颗星。合作喂鱼，将大量的冻鱼倒入绞肉机中搅成鱼肉泥，并利用扁担挑到鱼排饲养池中，撒进海面进行喂养，难度5颗星。起牡蛎。 将吊在麻绳上饲养的牡蛎从网格鱼排中进行打捞，拉起后可根据需要定量摘取进行清洗，难度3颗星。那捕鱼网这些那么辛苦，就是那么辛苦的工作谁做呢？我们做吧，主兰哥。太辛苦了，捕鱼网听他说。感觉蛋菜应该蛮轻松的。当然听不见了，主兰哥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干一个活是可以 double 的是吧？ 啊，对，还是全组 double， 所以我要选一个最大的。对，所以这个时候就去起蛋菜吧，去那个喂鱼吧，要不喂鱼，要不蛋菜轻松一点。自己说的最轻松的起蛋菜吧。哇，蛋菜真的太轻松了，而且1串就5个，你搞10串。我们喂鲍鱼。喂鲍，谁喂鲍鱼啊？我跟弟弟，我俩喂鲍鱼。我也想喂鲍鱼，鲍鱼吃得下吗？ 鲍鱼吃不了那么多，有那么多鲍鱼吗？喂鲍鱼最好2个了。哦，我们2个人。喂鲍鱼要下水的。啊，对的。有没有人喂鱼啊？就他了。double 的话最好再多选一个人喂鱼。合作喂鱼。我合作喂鱼好了。喂鱼。要不要先喂鱼跟那个蛋菜？好。是吧？对对对，合作喂鱼跟先把最贵的蛋掉。好。
我们去单菜。我们这边去单菜，我们拿个20倍。那鲍鱼、鲔鱼和鸡蛋菜，鸡蛋菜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项目 OK。报小工到，7号小工到，6号小工到，5号小工到，3小工到，4号小工到，2小工到。1号小工没到，出来晒。1号小工晒。那现在大家就去工作吧。好，开工，出发，干活，挣钱，吃饭。好像那边有个咖啡馆，对，随便坐，随便坐。哇哦！哎呀，我很难想象他们在做什么。现在他们在捕鱼呢。我们这里有菜，也有遮阳伞，也有喝的饮品，还有美景。你们都会玩抓蝴蝶吗？不会。不会。下面就是我来抓蝴蝶，然后你们猜我一共抓到了几只？哦。好，抓蝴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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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抓了几只？8只。1只。4只。1只。Why？ Why？ 这个不能说。再来一把。抓蝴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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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抓蝴蝶。1只。4只。1只。1只。1只。我知道规律了，我试一下。有区别吗？他的手。抓蝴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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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抓几只？9只。耶，9只。搞不明白。Why？ 这个手是咋样的？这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可以解谜一下，其实就是一个电话号，9宫格，9宫格电话号，我们抓在了哪个位置就是几只。哦。好重啊，这个，好重啊！天，不可以。来，我动不了了，我手被夹死了。有，没有着力点。有。继续往下抓。继续，完了，这是什么？你可以丢下去吗？可以丢掉，那可以丢。还有，对，他抓什么？你先放下面一点。我下次可以往后走吗？我不可以了，我已经停下去了。下次已经不可以了。可以动，可以动。我往前走一点。我站起来。对。抬着过一会儿吧。抬上来了。最后一点。好。OK。一样。真抓了吗？对，这些东西可以都不要。真丢了。对，这些后面这一层可以全部都不要，丢掉里。像这个就是蛋菜。好。把这就先割下来，这个就放冰箱。整颗大颗的是蛋菜，你该拧一下，就会拧下它下来。后面这些就可以不用管它。哦，这些是还没解冻的。来，给你们都拖过去吧。钩拖，来，杨哥，直接拖过去，很酷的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我来铲进去。给我吧。来，我帮你挖，松一点。这个也是要过去的，对吧？好嘞。我感觉有的鱼还会动呢。他们没动，已经冷冻了好久。 4号小工，
要不然太多了，4号小工拉不动吧？我觉得。发现鱼的食量好大呀。对，鱼吃鱼都吃那么多，大鱼吃小鱼，够了，行不行？哇，真的什么都有。你的。这边有个钩，钩。喂，哇，也挺不简单的，这个也蛮累的。要拉上来是不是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里面是鲍鱼哈，它不咬人哈。哦好。你要把这个打开。哦。就饼干扔进去就好是吧？一个里面装一吨。就扔进去就好。一个，两个，一个。可以，这活简单呀。其实还。那边你旁边再拉。啊，我就在这里了，是不是？在这里拉，那在这里。能往里面走。然后呢？然后在这里拉，这里拉。哦，对，这样。这样拿过来。这个把这样子。这一般这种鲍鱼要养多久它才能长大卖啊？要养到1年多。要养1年多。对。但我小的时候，很小的时候，我觉得小孩其实人越大怕的东西越多。你小的时候真的有时候啥也不怕。我以前跟我表哥，他们带我去那种，就是到田里面、山里面捉小龙虾，那都看到有水蛇也不害怕，然后抓很多小龙虾，可开心了。你现在让我下去，打死我吧！越长大越怕死。对，怕的东西越来越多。我来学一个。那个什么，这是开，这是关，这是开还是关？关。啊。因为你这样子关了，最后一次。不是。反正就不是那么容易知道。我搞不明白，一直这是开，这是关，这是开，这是关。那这是开还是关？关。Yes。那你 get 到那个点了吗？没有。我很明显了，姐姐。因为你的嘴巴在说关。那你再试一次。你给我暗号。这是开，这是关，这是开，这是关，这是开还是关？开。开。 Yes。Oh, I think I know now。我知道了。知道了。你们英语怎么样 ？What's up？ 我一般。我想问几个单词。可以。热水怎么讲 ？Hot water。 Water。不对。哎，不对啊。它肯定不是正常的。Boiling water。是咕噜咕噜 water。好吧。你们知道金碧辉煌怎么讲吗？金碧辉煌怎么讲吗 ？Gold wall。bling bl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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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d。Big house bling bling。Big house。绝了。因为我们今天是体验组，我们要不要去体验一下他们鱼排的生意？可以给他们买点吃的喝的。可以，走吧，走吧 ，Go。出发。好累啊！这个感觉就是外星生物的那种感觉。我可能今年1年不会再吃鱼了。我强烈要求我们这得加。为什么要自己弄生蚝？这是，哎，不是，这是，哎，不是，怎么了？没事吧？你被夹着了？被夹了，对，把它死了。我现在看不下去。我要坐船过去。好累呀！
开心吗？这个可以钓鱼吗？可以钓鱼。咬到了。这烧烤摊是我的心愿。那你来烤呗。是一点都没撒上啊！咱们点一下歌，唱歌吧。继续演，继续演。本节目由芒果 TV、咪咕视频联合播出。加入会员，每周3中午12点，尊享少年出游记，跟少年们一起海岛冒险。还有更多爆笑花絮，不容错过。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。上微博关注少年出游记，查收节目更多名场面。上微博参与话题少年出游记讨论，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。茶香亮起来，深蓝的海水涌过来，年轻的颜色风碰一下全散开。时间是这越走越快，冒险根本停不下来，爱与梦想谁先来？好期待，带上我的